一如既往如你，逆境中走向光荣，一如既往如我，归来从未变初衷，一如既往如你，就算离去也从容，一如既往如我，为故事写着最终，平庸不止于平庸，巅峰不甘于巅峰，约定下来与你我再相逢，如期归来必去是汹涌，沉默如回风雨中，站在星辰最顶峰，那时的我才懂，曾经的我一直在做自己的英雄，我曾见过传说，光荣，一如既往如我，归来从未变初衷。感谢 Project Nidu 帮我解决了困扰多年的肌肤问题，也让24岁的我就拥有了一份由衷热爱和享受的事业。而伊萨是我这份事业上的领路人。我也一直视他为我的目标和榜样，感谢命运让我遇见了他，遇见了 Apple 22度，让此刻的我越活越接近那个喜欢的自己和向往的生活。等我休息半刻钟，这雪落得有点重，我一直相信越过了泥泞，孤勇终会和奇迹相拥，一起斑驳的云中，还有同伴在等候，我就知道我从未孤独过，一起再去将世界惊动，一起走向传说。